们来拆黄金麻将，总价值1个1 5个8。我这马上要出去玩了，回来基本上就过年了，所以呢，我提前给我们家那老炮买了一个新年礼物，好像是前年吧，大前年。哎，不是，就是前年我就入了一套，我老爸就蛮喜欢的，真是从来不夸我呀，也是小小的表示了一下对我的感谢。周大福 Monologue 今年又出了马年限定的黄金麻将136颗哦，那我身为老爸的贴心小棉袄，高低得再给他置办一套，到时候我拍个送礼视频，看他什么反应。他今年的这个麻将盒我觉得好好看呀，比去年和前年的都好看，而且他这个细节做的也很好，整体就很有质感。开口这儿他还刻了一个发字儿，那不就寓意开门见发吗？我感觉它更像是一个复古又经典的收纳盒，有没有？一打开它就印有马的头像和发的图案，寓意着什么呢？我马上就要发喽！麻将一般都是136张，它肯定不会缺。猪猪们瞅瞅这金闪闪的，它每张麻将里都是有一个金章的，据说它这个是纯手工雕刻的，握着的手感你别说还挺不错，这么摸牌面你就能摸出刻的是哪张牌。咱闭上眼随便摸一张，看看能猜出来是什么牌吗？让我来摸一摸，东风。你看我猜的准不准？一看我就是老手，这牌洗起来都晃眼睛，听听这清脆的小声音。背面摸起来也很有质感，上面这个马蹄扣的图案啊，象征着力量和幸运。整颗麻将的重量是跟正常麻将一样的，是真的可以打的哦。1万，哎，我胡了，800哦，有这个牌面就好了。他还送了2个黄金马蹄骰子，拼的哦，一个1.7克，还送的有这个筹码。你看这筹码做的也挺别致的，10啦、20、50、100都有。过年麻将搓起来，怎么突然还有点小期待呢？今年我爸估计也是成手了，硬件我也得给他配上黄金麻将。马年到来，马上就发。